姐夫，你找我呀？对，小姨子，坐床上说。怎么了，姐夫？那个，我跟你姐离婚了，我也没有啥给你姐的，我就这一套房子，完事儿给你姐留下吧，我就浪迹天涯，让我一无所有。不是，姐夫，虽然你跟我姐离婚了，但是你不还有孩子吗？你别总觉得你自己孤单，你好歹还有孩子呢，你也没有一无所有。你可拉倒吧，那六个孩子哪个是我的呀？哎呦我的妈！谁呀？大哥，我找了好几个朋友才要到你家地址的。你是？就昨天晚上咱打麻将，我坐你对面，穿着一身粉色的连衣裙，你还记着不？啊，记得记得记得。我昨天晚上我想了一个晚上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开口。哇、哦！老妹儿，你大胆的说出来。那什么，那个，昨天晚上最后一把，我有一把暗杠，你少给我20块钱，少给我20块钱。中国一共有两个羊，一个沈阳，一个贵阳。如果你再说出一个羊，我就请你吃饭，绝不食言。你都在沙发上睡一个星期了，想不想回床上睡呀？想。那好，我问你个问题，你如果答对了的话，你就回床上睡。你问。生命之源是什么？饭。饭是用什么做的？米。米是用什么淘的？用手。你最渴的时候你想喝什么？奶茶。那奶茶的成分是什么？奶和茶呀。那茶是用什么泡的？茶壶。河里有什么？河里有鱼。鱼是在哪里游的？是在河里游的呀。我再换个思路问你啊。好。有一个成语，它叫浑什么摸鱼？混蛋摸鱼。我看你就是那个混蛋，啥也不是。请问当今社会十大错是什么呢？第一，老婆面前老公错了；第二，孩子面前大人错了；第三，交警面前司机错了；第四，村长面前村民错了；第五，医院面前病人错了；第六，金钱面前道德错了；第七，老师面前家长错了；第八，上司面前下属错了；第九，富人面前穷人错了；第十，看完这个视频你要不点两下屏幕，那就是我错了。哎呦我的妈。什么东西放进去是硬的，拿出来是软的？烤地瓜吗？小姨，嗯，你说生米煮成熟饭怎么办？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怎么办呢？开饭。哎呦我的妈。哥，我嫂子脸怎么红了呀？你是不是动手打她了？是又怎么样，他活该。我不是昨晚一晚没有回来吗？他来跟我后面啰里吧嗦没完没了。一晚上没回来你还有理了？就算你再怎么嫌我嫂子啰嗦，你也不能动手打他呀。不打他，他还不知道我的厉害，整天吃我的喝我的就算了，现在还管起我来了。哥你闭嘴吧，你以为我嫂子愿意吃你的喝你的？他要不是为了这个家，他早就可以出去工作挣钱了，还用得着吃苦受累不说，还要看你的脸色吗？哥我告诉你，好狗不咬鸡，好汉不打鸡，一次家暴百次不容，这个家不需要你。你不是那么喜欢待在外面吗？那你就滚出去，永远也别回来了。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啊，没事，我的情况你大概都了解了吧？啊，了解。那媒婆跟我说过了，你改嫁过几次，最主要的是你有钱。那这些你都不介意吧？不介意，有钱就啊，不，生活过得去就行了。你多大了？我23。哦，跟我一样大，这么年轻就这么有钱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你肯定是含着金钥匙出生的富二代吧？不是，我不是富二代。那我们同样的年纪，你咋这么优秀呢？你是做什么的？我从毕业以后就没有做过什么事情，这些钱都是我几个前夫给我留下的遗产。啊？
前夫刘刘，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这个点我饿了，我该回家喂猪了。媳妇儿啊，亲一口。别闹，亲一口。我还着急接孩子呢。媳妇儿，亲一口。等一会儿啊。嗯。来妈，我俩临时有点事儿，你接一下孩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嗯，好嘞。来吧。媳妇儿，你干啥呀？我只说亲一口。亲一口。哎。完了，姐夫。又咋了，小鱼？我今天上医院检查，我怀孕了。怀孕了，这不好事儿吗？愁眉苦脸干啥呀？好啥事儿啊？这点钱花可冤枉了。那冤枉啥呀？花了500多块钱，孩子他爹是谁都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公，你说世上有不好色的男人吗？有啊，但是灭绝了。为啥灭绝了？因为不好色。哎呦我的妈！姐夫，你找我呀？对，小姨子，坐床上说。那怎么了，姐夫？那个，我跟你姐离婚了，我也没有啥给你姐的，我就这一套房子，完事儿给你姐留下吧。我就浪迹天涯，让我一无所有。不是姐夫，虽然你跟我姐离婚了，但是你不还有孩子吗？你别总觉得你自己孤单，你好歹还有孩子呢，你也没有一无所有。你可拉倒吧，那六个孩子哪个是我的呀？哎呦我的妈！轻轻松松往上爬，奋不顾身闯天涯，单枪匹马杀进城，醉生梦死不下马。Hello， 嗯，乐呵乐呵呀。What？ 大白天乐呵啥呀？大白天，这怎么乐呵？还分白天晚上啊？你这现在年轻，你趁年轻不乐呵乐呵，你等老了怎么办？嗯，他再说了，昨晚不刚乐呵完吗？昨晚乐呵咋了？哎呦我操！今天就不能乐呵了。再说了，你昨天晚上吃饭了，你今天晚上不吃了吗？我晚上不吃饭了，我晚上不吃了。嗯，好啊，你今年一年晚上都别吃饭啊，别吃啊！别笑，饿死你呀！喂，今天晚上我老婆不在家，我去你家找你啊，顺便再喝两杯。不是，你跟谁打电话呢？没谁。我这还没走，你跟谁打电话呢？真没谁。拿着我来。哎，喂，你过来谁家老公呢？你信不信我找你家去？这是你爸。爸，你咋不早说呢？这回看你怎么整。行了，赶紧走吧。好嘞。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我姨妈来了，要请个假。哎，你上周不是说大姨妈来已经请过假了吗？上周来的是大姨妈，这次来的是二姨妈。哦，那下周是不是该三姨妈来了？不，下周是我五姨妈要来。嚯，你姥姥还真高产啊！